非洲猪瘟发病的猪为什么会喘、会咳？近期山东、江苏、云南、辽宁、山西、河北、广东、广西都有飞蚊发病的猪场，呼吸道型依旧是最多的。大部分的初期表现，并不是发现它发烧，因为好好的猪谁会去量体温呢？都是先看见个别的猪有咳嗽、掉尿、精神状态不好，进去一测体温，发烧40度5到41度之间。过个5、6天，陆续的开始发病，并且前期只是咳嗽的猪，由咳到喘，趴在那里扎堆，肚子呼哒呼哒的，不怎么吃料了。那有些厂赶紧去做检测，检测结果10家里边，这种猪只有1、2家能检测出来。个别的猪场有掉头的，只要你去检测掉头猪的血液，这个比较准，基本上判定为弱阳。那根据临床上来讲，是当下非常普遍的呼吸道型弱阳。非洲猪瘟为什么会喘？很多朋友经常问我，猪喘怎么去治？我想说的是，首先排除它是不是非洲猪瘟，为什么会喘？非洲猪瘟之前造成的临床感染没有指定的或者特定的感染部位。那比如说蓝耳病，也叫呼吸道综合症，它的重点在呼吸道上面，它肯定会喘，但是不会导致特别严重的扩散和掉头。正常情况下呢，投入30天的抗生素，氟苯多西泰万替米，常规的手段3天肯定有明显的效果，甚至第2天就可以压下去。但是非洲猪瘟不行，当下的呼吸道型弱阳，首要侵入的器官就是在肺部，也就是呼吸道系统。肺部不好就会喘气，再逐步的危害到其他的内脏器官。那随着时间的陆续的推移，从里到外，从大器官到小器官，全身各个系统表现出相对应的症状。肠道不好就拉稀或者拉不出来，皮肤不好发红发白，免疫系统不行就发烧，随之而来的就是全身脏器功能全部出现异常，直接掉头。但是随着当下季节呢，猪群的状态不同，包括猪群的薄弱环节不一样，也可能所有的系统同时感染。咱们可想而知，你的猪场哪个系统最薄弱，哪个系统出现问题最早最快。那当下这个季节首当其冲就是呼吸道。从去年到现在，大量的临床案例，80%的猪场都是这个情况。最后总结呢，就目前的大环境之下，你的猪群表现出任何非常规的异常，学会用排除法优先考虑飞蚊，并且通过科学的手段去进行排除，或者找临床兽医给你做诊断，再或者直接抽血做检测，不要犹豫。今天在此送给大家16字要诀，一病从有，快速反应，宁可错杀，绝不放过。另外呢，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知道我经常提到的中药处方非蓝激方万毒镜，就这个方案屡试不爽。发病猪群，前者轻的可以拿来投喂，不让它挂掉，可以保命；重者不吃不喝的直接淘汰掉。处理完那些严重的猪群之后，剩下的有价值的去给它用上，帮助猪群去扛去耐过。你也可以用它来做提前的预防，1个月做10天就可以了。今天呢就聊到这里，记住了朋友们，术业有专攻。那有需要非蓝激方万毒镜的朋友，可以点开我的头像，咱们根据猪场的情况详细沟通，再做决定。最后感谢您的点赞、关注和分享。